又解锁新物种了，红色的尾巴。这里是钓鱼人的天堂，这里有1500多条河流，5000多座湖泊，广袤的原始森林，伴随着这里发达的水系，也孕育了很多稀有鱼类。这就是俄罗斯远东。此行跨越2000多公里来到这儿，又经过了4天的探索，终于让我找到了一处只有大鱼没有小鱼的钓点。但不料昨天，就当我要挑战成功此行的目标米吉翘嘴与折罗龟的时候，天空突然乌云密布，狂风暴雨。这种天气下的原始森林异常危险，无奈只能尽快撤离。今天是来到俄罗斯的第5天，我准备返回昨天那个让我意犹未尽的钓点，继续挑战。今天出发前特地准备点蚯蚓，用来钓些诱饵鱼。正所谓大鱼吃小鱼。然后我和朋友便马不停蹄地驾驶着这台92年却只有10万公里的丰田，火速前往钓点。20手小丰田终于是没经住这种野路的考验，扔道上了。先来吃点正宗俄罗斯美食，修好了再继续上路。蘸这个酱，这个算能吃下去的，愧对馅饼这个称号。太甜了，这蛋糕没法吃。还好耽误的时间不长。OK 了，兄弟们，经过了99、81难，终于再次回到这个冷水河，这就是昨天发现的那个宝藏河流。这块是一个大回湾，这些鸟不知道在吃什么，应该是小饵鱼或者是虫子什么东西。看那这种情况下，下面肯定有大鱼。来了。今天鱼情有点慢，足足抛了3个小时才来口，但好在感觉还是大鱼。哇塞，什么鱼？终于手来了，兄弟们！空气呢？大翘嘴，大翘嘴，果然还在。终于是手到了，我们俩都准备换点了，因为今天这鱼不在这儿了。来上吃，往上点。这有战队铁板，昨天累功，今天也累功，继续有一条我就有希望今天把米吉守出来了。昨天是81公分，又来一条，兄弟们！哇，大的，翘嘴，比刚才的大一点了啊！天天2条，然后就来大的了。是吧？昨天就是先2条小的，对，然后哐来2个大的，这是探路的，擦脸，别动，头晕正常哈。冰冰凉的冷水鞘，新鲜出炉。今天留几条回家尝尝。可能因为天气原因，今天鱼口并不理想，热受不了了。这天收米吉是真遭罪呀，还好是在冷水河哈。天气闷热，应该就是鱼口不好的原因。相机过热了，整个 CD 人也热。不管怎样，我相信这个钓点还会给我带来惊喜，舒服。哎，上，这条有劲儿啊！什么鱼啊？怎么一点顶不动呢？哇，好能闷呐，这条鱼啊！米鞘吗？我去！此时的我感觉这条鱼发力很奇怪，有点不对劲了，兄弟们！强烈的水流让收线变得异常困难。这拉力！哇塞，啥东西啊？不行，它要往这个树里边钻。这个时候我意识到可能不是正船，是不小心挂到，所以阻力如此之大，但又感觉怪怪的。不管它是什么东西，必须给它拿回来。完了，我的线上树了。我去，它顺着流子下去了。漂亮，下来了。什么鱼？这啥鱼啊？嘴像鸭子嘴似的，红色的尾巴。你看这头，这嘴有点像红尾的尾巴，狗鱼的身形。我以为是狗鱼呢。这什么鱼？我说又解锁新物种了，这是没见过。先是给了一口没打中，紧接着又来一口，打在侧鳍上。刚才查了一下，有说叫拟翅烧鱼、博士亚罗鱼，博士亚罗鱼不差，那就是拟翅烧鱼的争议，有争议。对，咱们就叫它鸭嘴的鸭罗鱼，这个很难钓到，也算是解锁一个新未知鱼种了啊。其实我是一直带着米鞘，知道吧？这个米鞘真是我怎么钓也钓不到，一直带着米鞘把其他鱼种全解锁了。对，时间过得飞快，转眼天色已经加暗，不过傍晚会凉爽一些，也许鱼口会更好。完犊子了，兄弟们！下大了！我说怎么一上这个标点就下雨，一上这标点就下雨！我的妈呀！我刚准备发力，又完犊子了。这俄罗斯这个天儿啊，
都不想让你解锁米鞘，太难了，兄弟们。于是我做了个大胆的决定，就是趁天黑之前冒险去上游，再找2个钓点，为明天做好准备，动作一定要快。这个树不知道咋倒了，摔碎了，正好把路拦上了。在这探钓要应对各种突发情况，在我俩的齐心协力下，终于又找到一处能徒步到河边的地方。时间紧迫，必须要轻装上阵。这就是我们刚才钓翘嘴的上游更深的地方，看那个树下那个缓流区吗？我觉得这里肯定藏鱼，傍晚在林这里可不是明智的选择，咱们得抓紧时间试一竿。来，一竿中，一竿中，一竿中鱼。此时还真不敢判断是什么鱼，但越往上游，肯定惊喜越多，鱼就越稀有。哇塞，大鸭螺，大鸭螺！哇塞，兄弟们，哇塞，冷水河鸭螺，那缓流里，我以为是新丁龟呢。哇塞，太激动了我！这俄罗斯探钓探的，真挺牛啊！一竿，就一竿，就一竿，怎样判断的准吗？牛逼！哇塞，这种稀有鱼种，哇塞，真肥啊！哇，好凉啊，这鱼！还有。中！哇塞，这个大！完了，拱那个枯树上了，鱼还在。放！大哥，你能不能给点力啊？就在这时，我左手边的急流里，折落，是吗？折落，红的。那翻花的。对，我看见了。好了。哇，眼瞅一个折罗龟，野生折罗龟长着粗壮的血红色大尾，头部像是远古生物的感觉，只是一眼，我的心脏就开始剧烈跳动。它正是我此行的终极目标。哇，这有折罗龟啊！激动的心久久未能平复，导致我穿线都穿不上了。由于徒步轻装，只带了一根小鱼的竿子和2个小饵，并不足以应对折罗龟，再加上时间太晚，所以我决定再试一下刚才上鱼的地方。我们俩钓几竿就得赶紧走。来了，哇，爆裂！那个树下好多鱼，兄弟们！哇塞，又是一个这个，又来了！哇，那顶上那块有棵树。哇，这个大！哇塞，这条大！这大家伙！此时不宜久留，连了几竿，我俩要尽快返回车里。这不刚走几步，就碰见一只酷似小鹿的动物。鹿蹄子看到没有？然而并没有结束，车开了不远，又发现林子里有条小路，果断穿进来，是一竿。来了，一竿中鱼有。但凡像是有鱼的地方，它肯定就是有鱼。太牛了！什么鱼？翘嘴，跟能解锁米鞘啊！哇塞，今天彻底给我钓迷糊了，一会儿翘嘴，一会儿鸭螺，一会儿折罗的。不过这样咱们就有3个冷水河钓点，明天就在这3个钓点一起翘嘴折罗龟一块收拾了。虽然没有解锁米级翘嘴，但是在冷水河呢探钓出了几个特别好的标点，全程全是惊喜啊！这就是探钓和野钓的魅力。这个点为什么不继续钓了呢？我担心后背蹦出什么东西。